你们在讲什么悄悄话？好想知道哦。十九日 GOT7 结束海外行程，返回韩国，超级亲切的 GOT7， 看到媒体与粉丝们都会送上温暖的微笑，或是会挥手和大家打招呼，真的是超级亲民的啊。不知道看到什么有趣的事，开心和荣仔分享的样子也是超级可爱，要不要也和大家分享一下呢？